是套路深，我还是站住脚了。6·1到了，做个小玩具送给老家的小侄子。岛屿化作小星星，海洋里放光明。随着激光切割工序的改善，虾料出的越来越快。如果后续的焊接跟不上节奏，没效率，前面的投入就显得太鸡肋了。让每一个环节完美衔接，提高效率。设备升级就得整套来。